家好，我是查克，今天又要出门去看球了。先去郑州，然后明天一早飞昆明，再到曼谷。没错，我要去看中国队世预赛的第一场比赛，客场迎战泰国队。现在呢，接近下午的6点钟，先在球场外的这个夜市买点今天的晚饭。6月份看U17比赛的时候，我也经常是在这个球场外边买点吃的，然后跟泰国球迷一样席地而坐，解决了我的晚饭，咱们再去球场。我的鸡腿咖喱饭45泰铢，也就是人民币不到9块钱的样子。What's your prediction for the game? The score.3-0 to Thailand. Yeah, 问了刚刚一个泰国球迷，今天的比赛比分你怎么看？他跟我说泰国队3-0。哇塞，9块钱人民币，不要鸡腿，单单给我这咖喱饭，我都觉得它值9块钱。还有一个这个椰浆的冰沙，35泰铢，也就是人民币7块钱的样子，很好喝。那加满格拉 National Stadium 呢，也是十几天之后周杰伦曼谷演唱会的举办场地，所以大家可以在去演唱会之前先来这边的夜市填个肚子。现在距离开球还有1.5个小时，但是场外已经聚集了非常多的泰国球迷。这场比赛容纳5万人的球场已经售出了超过4万的球票。这场比赛也是疫情之后泰国队首次举办大型的国家队的比赛，而且又是世界杯的预选赛，所以这场比赛对于泰国足球来说也是非常的重要，他们的球迷也是非常的看重这场比赛。所以我们来问问这些球迷，泰国的球迷他们怎么看这场比赛。1-0 to Thailand. One new to Thailand. I think Thailand is winner 2-1. Sorry. But it's okay. Maybe it's draw 1-1. Thailand won. Thailand won. China. China 0. Thailand won. China 0. Okay. What about you?Thailand 2 and China? China 1. Okay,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Thailand do have a chance, I think. China not too much on form, so I think we'll see. There's not been too many happy nights here watching Thailand, but hopefully tonight. The score, I would say, maybe it'll be 1-1, but most probably. I like to dream about Thailand winning, but.Want to be realistic. So in this group, Korea, Thailand, China, Singapore, which two will advance to the next round? Well, tradition suggests it'll probably be, well, the Koreans for sure, and China have a chance, but don't count Thailand out, not yet. Thailand and China.Thailand and China will go to the next round. Yeah, together. Together. South Korea is very hard player. But I think Thai has authority to next round. And China. Which two will go to the next round? Thailand and China. Thailand and China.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So how much you pay for the tickets?560 baht. It's normal, it's cheap or expensive for the local? Well, I also go regularly to Thai Premier League games at a team called Port FC, and over there it's 120, so it's one-fifth of the price of this game. We've got better seats this time as well. I'm the media, I have a ticket.Okay. Do you think the price is expensive or cheap for Thai people? It's normal for the tickets, for ticket in, and this is in Thailand. Long time we have the China with Thailand in Thailand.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Thailand and China, we're never strong in football. But why do you think people love football and so passionate about it?
Well, I remember coming to Thailand 30 years ago. That time, Thai people, they had no interest in Thai football. Not in the local teams, not in the national team. But they loved the English Premier League and European football. But now, they take it more seriously at home. So there's more reason for them to come and support their team. It's my country. Yeah, support my country. So you love Thailand more than football? Yeah. I have a Thai fan. Uh-huh. And สำหรับนะครับแฟนบอลท่านใดนะครับที่เหมือนงานของเราแล้วยังไม่มีบัตรในตอนนี้นะครับสู้ดิบัตรอยู่ในตอนนี้นะครับบริเวณด้านล่างตอนนะครับ I think there's been more money put into the Thai league as well now so the standard has improvedand I think that for that reason there's more supporters. I'm from England but I've spent half my life here so I'm nearly Thai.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right, you. Thank cheers you. Mate. Cheers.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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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We are Thailand. We cheer Thailand.虽然这边基本上都是泰国国家队赞助商的摊位，但是每个摊位都有非常非常多的活动。现在已经过了第一道安检门，也已经检票进场了。那么检票之后呢，他会给你这样的一张球星卡作为一个入场的凭证，非常的有意思。没有纸质票，你用电子票扫码就可以进来，但是在入场的时候给你一个小小的纪念品。那这里就是拉贾曼戈拉 National Stadium， 在我们准备入场的时候，旁边就是泰国国家队的大巴，他们的口号是 Together as One。 现在我已经来到了我的看台之上，因为这场比赛我想好好的享受一场比赛，所以我并没有买客队中国队的球迷票，而是买了主队球迷区的一个票。但是这边是散客的球迷区，所以我穿一件中国队的球衣没有什么大碍。那么来给大家看一看我的这张票，560泰铢，也就是人民币不到130块钱，它的一个视野是怎么样子的？说实话，我这里其实就是转播机位的一个视野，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就是中圈，那么在这一侧是泰国的球迷区，在正对面是他们的一个球迷组织叫做 Thailand Hardcore， 而在另外一侧是他们的另外一个球迷组织 Ultra Thailand，而中国的球迷区是在这一片红色的区域。在泰国，足球并没有隔离看台这一说，所以客队中国球迷与泰国球迷也仅仅是由栅栏拦开而已。
才问过了几个泰国球迷他们对比赛比分的一个预测之后，我来说一说我对本场比赛的一个预测。我觉得理想的结果应该是1-1或者2-2，中国队能够在客场带走一分。但这场比赛我有一个底线，就是中国队不要输2个球以上。中国队要真输个3-0，那也不用坐飞机回来，坐这个船回吧。庄子一样啊。
但是我们现在看场上进球的球员好像有一点受伤。因为这个进球真的是不自身的危险强点破门，进球时候他有一点点受伤，现在跟着队医在往场外跑。好的，没有问题，他向裁判示意，现在可以返回场上比赛了。中队扳平了比分，又回到了同一起跑线上。34分钟，泰国队要先换人了。刚刚中国队这一次拦截，球过人不过，全场的泰国球迷也是给裁判嘘声，认为这是一张黄牌的动作。这段武磊有一次非常好的机会，他选择射门没有问题，但是他如果把这球传出去的话，可能队友的机会会更好，但是他做出了他的选择。半场比赛结束1-1，在伤停补时的最后1分钟，泰国队也有一次在禁区内射门的机会，当然他们也没有射正。1-1，半场的比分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甚至最后的结果，如果是一个平局，中国队能够从客场拿回一个积分的话，也是可以接受的。顺便在这儿说一说这里的天气，我不知道场下的球员感觉是怎么样子，但是我作为一个球迷来到这里，我觉得还是比较舒服的。我这里边还套了一件泰国队的球衣，我觉得一点都没有闷热的感觉，所以我不知道那些国内的媒体在赛前渲染这边天气炎热是出于什么样的一个目的。好的，我刚刚身边过去的是蒙通联的一名外援，也是带着孩子来现场看球了。下半场比赛即将开始，半场休息的时候，中国队也是进行了一次换人。打到了裁判身上，要坠球了，裁判坠球，重新开始比赛。全场球迷也是给裁判报以了嘘声，进攻有利原则嘛。这次严俊也能在这么近距离的情况下把这个头球攻门扑出去，应该记上一功。下半场泰国队在左侧这边直接打内部的进攻，每一次都能够穿透中国队的这个内部，去下到底线，再形成门前的一个传中，已经连续打成了2-3次的样子了，不知道有没有改变。现在中国队连换了两人，现在现场是下起了大雨。
上是突然降下了暴雨，猝不及防。大家可以看，看台上很多的球迷都是在往回跑，在避雨。这个大雨来的是毫无征兆啊！就在中国队获得这个角球的时候，突然下起了大雨。还好，我想着今天可能有雨，所以特地买了这边看台有雨棚的位置。前面大概有30米的地方，这个雨都能烧出来。但是好在这个雨现在有渐小的趋势，大概下了3-4分钟的雨。不知道这场突如其来的暴雨会对场上有什么样的改变。希望中国队不会因为这场意外的暴雨打乱了节奏。
没想到来到下半场75分钟还有意外之喜，刘洋进球，中国队2-1领先，现在比赛还有不到30分钟的时间，不知道中国队能不能守住2-1的优势呢？选择了一个快发，但是主裁判说不行，得听我吹哨，希望2-1能够保持到全场比赛结束吧。世界杯预选赛第二轮的第一场比赛，但是泰国队明显把这场比赛当做了本组的一个淘汰赛，因为真的如果这场比赛不能拿下中国队，或者说没有拿到分数的话，那么泰国队在这个小组当中的出线形势将会非常非常的危险。所以当补时的时候，泰国队的门将甚至已经压过了半场，现在林俊凌非常适时的躺在了禁区里，已经躺了有1分多钟了。在我身边呢，已经有部分的泰国球迷开始退场了。现在严俊凌还是躺在地上，这次治疗大概有2分钟的时间，但是这个时间裁判会不会适时的再补给泰国队呢？我们来看一看吧。
当天捕食所说的，泰国队把本场比赛当做了一场单场淘汰赛在打，因为在主场他们输掉了这场比赛之后，这个小组第二对于他们来说可能是一点奢望了。虽然泰国队输掉了比赛，但是泰国队的球员们依然是非常认真的在完成谢场。他们现在来到了看台对面的Thailand Hardcore，在刚刚他们在这边的 U 型看台 Ultras Thailand 这边依然和看台的球迷们一起共唱了那一首由 Celis 改编的助威歌，非常壮观的围巾墙。虽然输掉了比赛，但是球员和球迷依然在赛后共同唱起那首歌，而且在歌声结束之后，球迷依然高喊 Thailand。 我想这是我们中国足球应该向泰国足球学习的地方，不管比赛的结果如何，作为职业球员，作为国家队的球员，那么你有义务向每一个看台至少还留下来的球迷进行谢场。大家可以看到在我的背面这边 Thailand Hardcore， 他们 Thailand 的声音依然响彻全场。接下来他们将要去到另外一个 U 型看台，在那边还有数百名的球迷留下来等待和国家队的赛后互动球员谢场。在散场路过这边的冷饮摊，忘了跟大家介绍了，赛前我在这里买了可乐，25泰铢，也就是人民币5块钱左右，非常的实惠。来到这个美食广场再来觅个食，不知道我在夜市买的那个咖喱鸡腿饭还有没有，如果有的话我高低得再买一个当宵夜，真的太好吃了。不得不说的是，泰国足球对于球迷文化的经营上真的是在亚洲范围内仅次于日本的存在，不光他们对本土联赛的推广，对他们国家队的这样的一个推广，大家可以看到在国家队的比赛日在球场之外有美食，有各种各样赞助商的活动，有美女，哎，货真价实的美女。在现场我能感受到的是有很多的球迷都是年轻人，年轻人能够来现场观赛是一种潮文化的话，那么这项运动在这个国家将有更大的市场，反过来也会促进这个国家在这项运动上的竞技水平。没想到这个摊子还真开着，我这边买了一份虾一份饭，205泰铢，也就是40块人民币的样子。17号上午10点，昨天的这个时间点我还在郑州飞昆明的飞机上还没有落地，现在我就要从曼谷出发去雅加达了，在曼谷待了不到20个小时，那么我们雅加达世青赛再见。